大家好，我是宅探，今天给大家带来超能力事件簿 SP1世 电影版的第一部翔，为大家埋掉之前剧情版的几个坑。前面的内容大家可以点击我的头像进入我的播放列表查看。新的内容发生在自春时候的一周年，赖文的眼睛与一的对战中暂时失明，经过长期的修养终于恢复正常，正式回到魏翔继续工作。而魏翔也迎来了新的领导和同事，代替老科长担任科长的四柳，以及志春的好友吉川。吉川显然不相信超能力的存在，根本不相信志春被自己的子弹击伤，被喇叭白领杀死的说辞，对赖文显然很有意见。与此同时，占卜师爵遭遇了危险，爵是能够察觉人心的超能力者，在预言师争夺战中更是靠着能力将冷泉从林克手上夺走，被当麻识破弱点落在警方手上，而后不知怎么从警方手上逃脱，又干回了老本行。具备瞬间移动能力的黑衣男在大街上明目张胆使用冲锋枪，想将爵置于死地。看来林克被一覆灭后，超能力者也嚣张了很多，光明正大在普通人面前暴露，换作以前分分钟被林克切片。爵的保镖被黑衣男杀死，爵在逃亡中找到了机会施展能力，而后仿佛知道了什么了不得的事情，取走旁边占卜摊的一张塔罗牌，最终死于没有露面的刺杀者手上。由于涉及超能力犯罪，案件归由魏翔调查。案发现场中的女高中生久远，在父母的拼死保护下幸存。根据久远给警方提供的情报，罪犯一身黑衣，并且具备瞬间移动的能力，嫌疑马上锁定到了一身上。一虽然在监狱中死去，但据老科长所言，尸体却被喇叭众夺走，不能排除一被夺走后复活的可能。但当麻一口咬定一已经死去，甚至不惜和赖文翻脸。而这次刺杀事件并没有表面上那么简单，觉得身边有保镖保护，也就是说这场针对自己的刺杀对于觉而言是预料之中的事情，很有可能是一场大势力针对超能力持有者的争夺和消耗战。现在除了高中生久远的情报之外，唯一的线索就是觉死前手上拿着的代表女王的塔罗牌。觉虽然作为占卜师，但占卜全靠超能力，从来不用塔罗牌，显然这就是觉留下的死亡信息。魏翔几人来到医院向久远取证，得知久远居然看到了黑衣男的正面，赖文取出一的照片让其辨认，黑衣男使用瞬间移动一闪而过，久远也无法肯定黑衣男是否就是一，而赖文的行为更加引起了丹麻的不满，两人在天台摊牌。剧情版最后一话中，帝居死得不明不白，赖文怀疑丹麻本身具有超能力，但却因为不信任自己而一直隐瞒，打情骂俏先放一边，现在除了查案之外，久远的安全也成了首要任务。作为专业杀手，在被幸存者看到正面的情况下，肯定会回来灭口吧。完医院中的久远遭遇了袭击，幸好当麻提前做好安排，让吉川埋伏在久远的病房，虽然没能抓住黑衣男，但依然保住了久远的安全。原本只要久远一直接受警方的保护就可以安然无恙，但他执意外出前往参加父母的葬礼，因而再度遭遇了超能力者的袭击。接下来老科长和新科长的一番对话揭晓了新科长的身份，原来他居然是金田一荣所打扮。为了久远的安全，老科长软硬兼施，请求将久远送往只有公安林克知晓的监禁超能力者的绝对安全保护基地尽头。金田答应了老科长的请求。另一边，丹麻安排了四台相同型号相同车牌的车子鱼目混珠，自己则留下来准备伏击黑衣男。丹麻的超能力到这里终于揭晓了，原来他曾经被一切断的左手居然有着无比可怕的力量，可以召唤具备超能力的亡灵，并且借用其能力跟秽土转生有的一拼。现在他所召唤的正是预言师冷泉，借助冷泉的预言术，黑衣男接下来的出现地点被安排得明明白白，这一切都让藏在一边的赖文所看到，帝居的死亡真相就此解开。原来当时丹麻借用了一的时间暂停，才得以将子弹轨迹反转，换而言之，一一定已经死亡，否则丹麻无法借用他的力量，这也是丹麻一直确定黑衣男一定不是一的原因。赖文却决意不使用冷泉的预言信息，要靠自己的力量捉拿黑衣男，并且录制了挑衅视频发到网上，宣称自己也看到了黑衣男的真面目，试图守株待兔引来黑衣男的刺杀。而丹麻虽然通过冷泉预言了黑衣人的出没时间地点，但黑衣男依靠瞬间移动一次次的躲开了丹麻的埋伏。更麻烦的是，在第二次埋伏中，一个工地大叔不怕死的试图制服黑衣男，反被黑衣男瞬间移动逃走，工地大叔也看到了黑衣男的真面目，这下要保护的对象又多了一个，只要把大叔跟久远一起送到尽头接受保护，好不容易可以松口气。赖文那边却传来了不可思议的好消息，他居然击毙了黑衣男，这下够他吹一阵子了。
不靠单麻的超能力照样立功，已经确定死者身份，确实是国际知名的杀手。DNA 信息也和当麻埋伏现场留下的血液一致，但如果说黑衣男就是杀死爵的凶手，那么爵的死亡信息又想表达什么？两者似乎完全没有关联。杀害爵的杀手是一身黑衣打扮的黑衣男，并且拥有瞬间移动的超能力。爵死亡时留下的塔罗牌上面的罗马数字3，其牌面内容为女王，绝对安全的保护基地，镜头保护着被林克监禁的超能力持有者。在工地看到杀手面容的工地男，以及因黑衣男刺杀事件牵连而父母双亡的久远，纷乱如麻的案情在当麻超凡头脑下一一理清。原来文所击毙的黑衣男只是一个普通人，证据就是现场的摩托车，一个具备瞬间移动的超能力者怎么可能使用摩托车作为交通工具？真正的杀手另有其人，应该是进入镜头接受保护的工地男，而他的目的就是进入保护着超能力者的镜头，对超能力者进行拉拢和消灭。这果然是一场针对超能力持有者的争夺和消耗战。此时工地男已经控制了镜头，还换出喇叭众，准备把阻止自己的吉川像志村一样传送到高空摔死。不想这里还有一名能够消音的超能力者，当其跳舞时现场所有声音都会消失。明明是废柴到白送你都不要的超能力，偏偏正好克制了喇叭众的空间传送。就在工地男杀死消音大叔的时候，赖文也终于赶到了现场，三两下制服了喇叭众。工地男被逼到了绝路，拿起手榴弹就要将几人一起炸死。幸好当麻在关键时刻召唤了能够暂停时间的一，可就在当麻和一制服工地男包好炸弹碎片后，却发现工地男的脖子上多了一道原本不存在的伤痕。当麻赶紧朝着久远开枪，却被瞬间移动躲过。原来久远才是真正杀死绝的凶手，绝手上的塔罗牌告诉当麻凶手的身份是女王，正好能组成久远的名字。猜了那么久才搞清楚答案，一开始把绝召唤出来当面问清楚不就省事多了？原来久远可以通过血月收集他人的超能力，不但绝和工地男的能力落在他手上，他还收集了一的能力，因此才可以在静止的时间中进行活动。就在久远仗着绝的读心能力而有恃无恐的时候，当麻却将绝召唤了出来，三人开始了一段羞耻度爆表的真普操。サトリン、サトイモ、スイスイスイ、サトってお里がサトポポ、サトリます。至此，久远的读心能力在当麻和绝面前失效。原来超能力的觉醒源自其持有者的信念，正如响应当麻沟通死者的心情而觉醒的召唤亡灵。绝的读心能力只有在绝自身的意念支撑下才能发挥最大的威力。此时久远的所有攻击意图都被绝看穿，当麻更是召唤了预言师，将久远的瞬间移动地点都提前预知。看似久远已经死到临头，不过他也不傻，召唤亡灵的能力看似无敌，同样存在致命的弱点。他只要击败当麻一人，所有召唤而来的亡灵也将随之消失。不过显然久远太得意忘形了，没有留意到一消失后静止的时间已经开始流逝，被醒来的赖文和吉川击晕了过去。而后当麻更是换来了能够闪播疾病的医生，在医生的能力下，久远的超能力将永远沉睡。同时当麻不知道哪根筋不对，要求医生将自己左手的知觉消除，避免自己再次使用超能力。自从觉醒超能力后，当麻因为一直保持与死者的联系，无法摆脱对死者的思念，在一将左手切断后反而慢慢回到了现实。对于当麻而言，比起沟通死者，他更希望的是拥有未降同伴们的友谊。我想这是特指赖文一人吧。总结一下当麻革命友谊式的表白，大概就是爱美人不爱江山的意思。致使当麻的超能力虽然存在，但是左手无法动弹的情况下无法继续使用，希望你以后不要后悔就好。对手那边可是个个都开挂，什么牛鬼蛇神都有，未想好不容易有个高端战力还封印了，以后能怎么打？惆怅。趁着三人没有回过神来，工地男带着久远瞬移逃跑，三人分头展开了追踪。不想吉川却发生了意外，在角落受到超能力者的攻击而变成了僵尸。远远望去貌似发现了攻击吉川的凶手，不知道宅探有没有看错，看着背影好像是路飞和他的小伙伴们。另一边逃跑的工地男解开身份，他居然是金田，貌似未翔新任科长也是金田，你们两个到底谁说了算？工地男金田被突然出现的新科长金田开枪杀死，言语中透露原来工地男金田是个叛徒，自作主张做了很多不符合金田命令的行为。感觉未翔的故事中最大的逻辑 bug 就是金田，我已经无所谓了，反正怎么都搞不懂，编剧说什么就什么吧。
哪位大神如果理清了各种金钱关系网的，快来拯救我。故事中还出现了一股新势力御前会议，为了抵抗逐渐组织化的超能力者，御前会议似乎准备执行一项有关超能力者的清除计划，下一步将为大家揭晓。好了，本期的更新到这里就结束了，我是宅探，我们下期再见。